平地机，3.1出海先锋，拥有2大技术系列的多元化产品。自2002年远征摩洛哥以来，便以极致操控、可靠耐用改写行业认知，在北美成为首个进入高端市场的中国品牌，在非洲以卓越品质获市场高度认可。一键下刀、自动找平、冲压一体成型耐磨铲刀，无论是水泥稳定碎石，还是沙质土壤等极端工况，使用寿命行业领先。2023年，我们推出全球首台无级变速自动换挡矿用平地机，让世界见证中国制造。